都已经开到七字了。可是各位贵宾，你们还没出门现在，那大概的沙仑就在新市镇嘛。其实以新市镇的建案呢，在3月份就已经创下60年的成交期。那个大桥，就是在哪里建设？就是在哪，而且是什么时候建的？刚完工啊。那个建设是怎么建设的？就是